我们看这一题，这一题他说求这个点到达呢这个圆它的切线段长，那你可以验证一下，看这个圆的话哈，是不是呢？是在呢这一点哦，是不是在这个圆的外面呢、啊？那如果在外面的话，你把它带进去哦，这个要大一点。那我们可以把它带进去了，带进去的确是大一点。所以的话哈，我们晓得呢，这个点哈是在圆的外面嘛，那我们就可以带公式哦，带公式就是这是 T， 这是 P 嘛。TP 就是或者是 PT， 切线段长哈、哦、是等于多少呢？你就把负一跟二哈、哦、带入 SY 嘛，带进去，哦就是负一的平方加二的平方加上 x 负一嘛，加上六乘以二，啊减掉七，那这样等于多少？这是五了哈。哎，这两个就要消掉啊，这两个消掉，所以12加上4 16啊，16再减7，所以是9，根号9，根号9等于3，所以答案呢是等于3啦、啊、哦，事实上你也可以直接带公式啦，如果呢万一哈、哦、这个 P 点哈、哦、是在圆里面的话，这里面一定是小点，那你就解不出来了哦，这个根号不能有小点，所以的话就可以直接带公式了，哦，就不用一开始就判断。反正的话呢，如果它在圆里面的话，这个一定是负号；那、啊、如果是在上面的话，这个一定会等于零的。哦，就是说这一点如果在上面的话，这会等于零；那、啊、如果在外面的话呢，这个会大一点。哦，所以答案的话呢，是等于3。